可能很多人都用过文本转语音工具，比如说微软的文本转语音。今天再给大家介绍一个更强大的文本转语音工具 Bard。它不光可以将文本转成语音，还可以生成一些包括音乐、背景噪音、简单音效等等，还能够生成一些人物的叹息、大笑、哭泣。它这个是支持多语言的，但是目前做的最好的还是英语，其他的语言正在丰富完善当中。它是一个开源项目，你可以在 GitHub 上查看它的具体详细信息。今天给大家演示一下本地安装、还有云端部署、还有在线体验3个使用方式。首先我们先进行本地安装，首先安装 Python 环境。首先打开 Python 官网，先下载 Python。这个具体看你是什么样的系统，比如说你是 Windows 系统，你就点这个；苹果系统的话就点这个。我是 Windows 系统，下载这个。我们下载稳定版本的，点击这个64位的，下载到电脑上来。好了，下载到电脑上之后，我们双击运行安装，然后这地方一定要勾选上，然后不勾选的话，你在运行之后，它会提示你，命令不存在，然后点击这个立即安装，安装完成之后，这个关闭。那这个 Python 安装完之后呢，敲击键盘上的 Windows2，然后打开运行命令，输入 cmd， 打开命令提示符窗口，然后输入这个命令，复制这个命令，然后右键点击窗口，然后粘贴，回车安装 Bard 程序。它这个过程会下载很多的文件，可能需要一定的时间，具体时间呢根据你的网速决定的。安装之后，它给你提示这个成功安装了，然后就可以了，这就说明你安装完成了。命令提示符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安装这个代码编辑工具，这个是微软出品的代码编辑工具。首先我们打开它这个官网下载界面，你看你是什么样的系统，你就下载对应的程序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我们用 Windows 电脑，如果你想用安装程序，你就下载这个，点击这个。如果你不想安装，直接解压直接运行的话呢，你就下载这个压缩包文件，然后直接把它下载到电脑上去。我们下载完成之后呢，我们直接解压到当前文件夹，双击运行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打开使用了。我们打开这个 VS 之后呢，点击这个文件，然后新建文件，复制这个命令，把这个命令完整复制下来，粘贴进去，保存，然后随便起个名字，然后保存一下。如果你这地方它是白字黄线的话，就说明你这个没有那个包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是这样的，你得安装一下这个程序才行。我们复制这个命令，然后在命令提示符界面，鼠标右键单击粘贴，然后回车运行就可以了。然后等到安装完成之后呢，你再回到这个界面，这样就没有错误提示了。然后你就可以直接点击这地方的这三角号，然后运行就可以了。完了，翻车了。因为之前有安装过这个 Bard 了，然后刚才演示的时候我又重新安装了一遍，然后它这地方导致冲突了。我查了一下，它这个是安装过一次 Bard， 又安装的话，它会将那个包给重命名。这个处理起来有点麻烦。这个本地电脑上的部署过程，我之前已经写过一篇文章，稍后我把它发到专栏里面，大家有需要的话看一下这个本地安装的过程吧。下面我们演示一下这个谷歌云端部署。首先打开谷歌笔记本，打开它这个网站之后呢，我们先点击这个登录，用你的谷歌账号登录。这个谷歌这个东西的名字太长了，太拗口了，我们就简称它谷歌笔记本。它这个谷歌笔记本它是可以免费使用的，运行一些 Python 脚本的话，你可以在这上面免费运行，免费使用。然后我们先点击这个文件，然后新建笔记本。然后到达这个界面之后呢，我们先给它重命名一下，我们命名成随便命名一个就可以，比如说 Bard。我们将它链接到我们的谷歌云盘上去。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个文件夹图标，然后再点击这个装载谷歌云盘，它提示我们点击链接。然后这样链接之后呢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谷歌云盘，这是我们谷歌云盘里面的文件夹。我们复制这个命令，复制这个安装 Bard 程序的这个命令，在这地方输入代码，
它不用管它红色提示，我们直接点击这个三角号运行这个程序，运行这个代码，然后它就会进行一个安装，它这过程很快。好了，总共是34秒，它这个安装完成了。下面再复制这个命令，这生成转语音代码的这个命令就是点击这个加代码按钮，然后在这地方输入命令。这地方我们是将它存储到我们的那谷歌云盘上去了，就是说你这个音频生成完成之后呢，它自动保存到我们的谷歌云盘，后面就不需要我们再去点击下载之类的。你点击这个，你找到这个，把这些都点开，找到这个我们谷歌云盘上的文件夹，点击这个3个点，复制命令。复制命令之后，你在这地方输入这个，先输入路径，输入路径呢，这个后面呢，它就是这个音频文件名，你以这个格式写在这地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三角号运行这个命令，它这个过程比较长，它大约得下载13个G 左右的一些模型之类的程序，可能大约得6、7分钟吧，可能要，这个具体不一定。我们稍微等它一会儿。好了，它这个生成完成了，这次生成的时间有一点长，这个下载模型再生成总共用了大约17分钟。我们试听一下看看。Hello, my name is Suno, and I like pizza, but I also have other interests such as playing tic-tac-toe. 它这个地方有大笑，这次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笑。我们再生成一次看看。我们点击这个加号代码，这次我们输入的命令呢，只输入这一部分就行了。它这是支持多国语言的，你这地方是什么语言的那个文本，它就默认生成什么语言。我们用中文试试，我们输入这个试试。它这地方是可以选择发音人的，就是说这里有一个发音人列表，这里面列举了多个中文发音的那个声音，你可以选择一个，比如说你想要这个，你就直接输入这个。我们可以先试听一下。我可以继续，听起来回像这个中文就感觉老外说中文的那种口音。它这个中文目前做的最好的还是英文，其他的语言还在优化当中。我们用这个发音人试试，在这地方输入这个发音人，这个完整命令是这样的，是，我们复制过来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这个命令就是用这个发音人来讲述这段内容。这个生成文件呢，我们可以刷新一下这个文件夹看看。这个呢，音频就是我们刚才生成的这个音频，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下载，将这个音频下载下来，或者说你直接打开你的谷歌云盘，到这里面找这个文件就可以，这个也可以下载。我们新打开标签页，然后这地方它会出现这几个点号，这里面是谷歌应用，你点开之后，它这里有一个云端硬盘，你点开之后，我这个网速有点慢啊，你点开之后点击这里，我的云端硬盘，点开我的云端硬盘，然后点开这个文件夹，这个文件就是刚才我们生成的代码笔记本文件，这个就是刚才生成那个音频。你在这里面生成之后，它会直接保存到你的这个谷歌云端硬盘里面去。试试这中文这发音看看，修改一下这个文件名。再生成音频，你就只输入这些命令就可以了，上面这些命令就不用再输了。好了，我们直接点击运行。好了，它生成完了，这次生成的时间有点长啊。这个免费版的，它有时候它会生成的很快，有时候生成的很慢。它这个免费版的它不是很稳定。我们试听一下看看。这是测试文本内容，看看中文发音效果。就是一股老外味儿。这还有很多发音人，如果想用的话可以听听。比如说我们再听听这个。我可以继续，听起来回像这样。这个老外的味儿就轻一点了感觉。这还有很多发音人，如果想用的话可以都点开听一下。它这个是支持多国语言的。比如说韩语啊、英语啊，还有这什么语言？它这还能生成，还能唱歌，将一个文本内容变成歌唱的形式生成出来，听一下。Jungle the lion barks tonight。它这个可能只支持这个英文，我用中文试了一下，发现没有生成出来，它可能只支持英文歌唱。它这个还能
生成一些噪音啊，或者是一些音效啊，生成一些其他的一些音频文件。这个目前最好的效果还是英文。它还有2个免费在线体验的这个网站，我们看一下这一个。它这个在线体验工具，这个你在这里面输入待转换的文本内容，这里选择发音人，你直接点击运行它就可以了，这地方就能生成了。这个网站它不需要登录，我可以直接使用，这是免费的。不过这个它有时候时间可能会有点长，这个很快就生成好了，我们听一下看。 Hey, hello. My name is Suno, and I like pizza. But I also have other interests such as playing tic-tac-toe. 这个生成的感觉挺真人化的，比较符合像真人发音。还有另一个在线体验网站，这个网站就是这地方输入这个待转换的文本内容，这地方选择发音人，这地方是你自己生成的发音，其他这些都默认就可以。它这个网站你需要登录进来才能使用。你打开网站之后，点击这地方有一个登录，用 GitHub 账号登录，登录之后这地方才这个运行按钮才可以点击，我们试试看看。这个网站它生成的速度快一点，但是它是收费的，你免费用几次之后，它就会问你要钱了。我们试听一下看看效果怎么样。这是测试文本内容，要按中文发音效果怎么样？这个还是有一股老外的味道，大家可以测试一下其他的发音人，看看效果什么样。它这个还有很多的功能，大家可以去研究一下看看，有模仿笑声、大笑，还有音乐，还有生成一些其他的噪音等等，还有一些音效等等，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研究一下。好了，以后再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以后再补充。